欢迎回到我的频道。今天这个是我的全新的 series， 就是 Hawker series。第一站我们会来到 Tampines Round Market， 所以呢我们会 try Tampines Round Market 里面的 top 5食物。Let's go。OK， 我们第一次要试的就是 Tampines Round Market 的糯米，这个是属于137糯米，它的是在这里是蛮 famous 的，它是里面是有黄面，然后一碗传统的糯米里面就会有大量的三层肉，但是这个是没有三层肉，它只是有炸鱼，还有我们普通所见的大葱，不是大葱啊，是大蒜，对不起，是大蒜，然后还有一些辣椒。所以我们先试看这里的糯米是怎样的。首先我们把它搅拌均匀，搅拌，然后有些人喜欢在糯米里面加上一点点的醋，个人呢就不大喜欢加醋，但是为了试出更传统的味道，我就放了一点点的醋。OK， 我们来尝试第一口糯米。它的黄面有淡淡的碱水味，它的卤汁很香，它的卤汁你看。把它的黄面全部都包裹在里面，所以你可以吃到很浓郁的它的酱汁的香味，还有后面淡淡的蒜头味。听到吗？它的炸鱼还是脆的，应该是听到。它的炸鱼还是脆脆的，脆脆的感觉。OK， 这个的糯米在我的 list 里面算不错的，可以接受。OK， 现在我们来试 Tampines Round Market 第二种的食物，这个呢就是 Tampines Round Market 最知名的 Kolomi， 就是属于沙劳越的一种面，它的面 QQ 的。它长得好像 Maggi 面，但是它其实不是 Maggi 面，它是属于Malaysia 的一个沙劳越的一种面。我们试看，现在我们把它的酱汁捞均匀，还有辣椒。我点了他们的招牌，就是All in One， 就是里面有排骨，有炸云吞，有水饺，还有叉烧。它的面很特别，你看 QQ 的，好像我们平常吃的 Maggi 面这样，所以不懂的人以为它是用 Maggi 面煮的，其实它不是 Maggi 面来的，只是它形状长得像 Maggi 面而已。首先我们把它的酱汁捞均匀过后，才可以试出它真正的味道。搅拌均匀过后，我们先尝试第一口。我很喜欢他们的面，因为有一种 QQ 的感觉，然后它的辣椒不会太辣，它的酱汁真的调到刚刚好那种，真的很香。喜欢吃的朋友可以来吃。哦，现在我们先吃它的炸云吞。它炸云吞皮比较多，它的馅料很少。那么是它的水饺。
喜欢它水饺，因为它里面放了马蹄，有一种脆脆的感觉，然后带甜，很好吃它的水饺。然后接下来我要试它的 pork rib， 就是它的排骨。它的排骨煮到很入味，很软，入口即化，很不错的一个食的锅烙米。虽然我很少吃锅烙米，但是觉得这个是真的真的很不错吃。OK， 现在我们接下来要试的就是 Famous Lao Market 里面的星际云吞面。这个星际云吞面就排很长很长很长，它的面，它的鸡蛋面是很特别的，所以你看，现在我先捞均匀先。今天我吃的都是大致上都是干捞的，然后还有一个很浓烈的香的辣椒味。淋点汤，有一点干了，所以我就放了一勺的汤，让它更好的搅拌。捞捞捞捞捞捞，均匀它。OK， 我们先第一次要试的就是它的面，看它面的口感是怎样的。香很香的味道，然后它的面，鸡蛋面带很有 QQ 的感觉，真的是很好很好吃，怪不得人家会排这样长。对，我接着我要试它的云吞，它云吞的皮很薄，第一口下去给我一种冲刺的感觉，它里面很重的麻油味，它的肉碎包着很重的麻油味，然后加上云吞皮外面的辣椒，哦 mix 在一起真的是哦 oh my god， 顶呱呱，真的是 very good， 很好吃。星际云吞面虽然看上去是一个平平无奇的一碗云吞面，几条菜根，两粒云吞，还有一点的叉烧片，但是吃下去的口感感觉真的是很好，就是不一样，跟前面的冲刺不一样。OK， 现在我们接下来要试的就是最后一样，就是 Carrot Cake。这个 Carrot Cake 就在新加坡唯一一间的特别的，就是放咖喱粉。What？ Carrot Cake， 它是属于一种很特别创新的一种口味，在其他的地方我暂时还没有看到其他有放咖喱粉的，所以这间是很特别。它的咖喱粉里面有放小茴香咖喱粉，还有属于一种的辣椒，我不懂是什么辣椒，但是就是有一种特别的味道啊。每次来这里的 Tamarind Lao Market 都是会必点的一个 carrot cake。今天我点了一个黑白，所以我先吃白的先。白的呢，通常都是鸡蛋特别多。第一口下去就是想到哦，特别的咖喱味道不一样，很特别。突然间关灯了。还有它的菜脯很香，它的锅黑啊，它的锅气啊，很足够，很香。Carrot Cake 是属于一种
切得大小不均匀的一个菜头糕，所以你看有时你会看到大片小片这样，大小片，所以他们是纯手工了，就这样炒的时候就嘎嘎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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这样咚咚咚咚咚咚，就所以你会看到大小片不均匀。哦，这我们吃黑的。黑的哥哥通常会带点甜，它甜度是蛮综合的，比起白的话我比较喜欢白的，因为白的会吃得出淡淡带香的咖喱粉的味道，喜欢吃的人一定很喜欢吃，假如不喜欢吃的人就觉得为什么 carrot cake 会有咖喱粉的味道的呢？所以呢，我个人是蛮喜欢这一摊的 carrot cake。 OK， 所以以上就是我在 Tampines Round Market 所吃的高人气的食物。如果你们知道在 Tampines Round Market 里面还有哪一个摊是属于高人气的，可以在我的影片下面写下留言，然后让我知道，下次我再来拍一个影片试给你们看。如果你们喜欢我的影片的话，记得按 like、subscribe， 还有那个小铃铛记得打开。我们下次见，拜拜。